初，在朋友的引荐下，我认识了雷姐，了解到她从台湾引进的文心兰种植，现在在业界有一定的知名度，目前市场供不应求。通过四境平南基地考察、学习、沟通，最终与她达成共识。她决定帮助我在泰宁发展文心兰事业。回来后，在当地政府的协调下，把春风工程项目的15亩大棚承租下来，作为特色花卉种植基地。创业初期，什么都要自己动手，基础设施改造、水电整修、苗床改造等，都是亲自去做。现在花苗到了，就教当地居民种植，也可以解决留守的村民就业创收。我相信，在国家一系列惠农助农政策的扶持下，农村将大有作为。只要选择对的项目，就一定可以实现振兴发展。